Hello， 老铁们，隔壁村的大爷一大早就给我打电话，问我们的挖机有没有空过来给他做一点事，还说请挖机要多少钱。大早上5点就给我打电话，我怀疑东家故意早上打电话过来，趁我还没睡醒，迷迷糊糊的比较好跟我谈价格。我就跟他说，你别急，我等一下过来看一下到底是挖什么，再决定把挖机拉过来。一般我们都是先看活，然后谈价格，价格谈好了过后，最后才会把挖机拉过来。大爷把我带到了他家田里面，指着外面的田埂跟我说，把这个田埂加高到1.2米左右。我就跟他说没问题，这要不了多少时间，也花不了多少钱，都是熟的大爷，我就直接把挖机开到田里面给他干活，事情做完过后随便拿一点就好了。他就叫我不要搞得太好，随便把这个杆子加高就行了。从大爷的口中就能感觉到他不想挖机做太多的时间，估计是怕挖机做得太久我会收他高价。老铁们看到最后就知道我有没有收他高价了。在挖机没来之前，这位大爷还想用人工把这个杆子给他做起来，里面的保坎也给他保起来。这个就是东家用羊锹一铲一铲铲起来的，做了一天他就不想做了，实在是太累了，他说人工根本就没有办法完成。这大爷跟他老伴说，他们的年纪大了，这块田已经种不了了。在我们这边农村，越来越多的老年人种不了庄稼，到处都是空着的地和田，长满了草，荒着的。大爷不想自己家的田就这样荒着，就叫挖机过来给他修一个鱼塘。农田挖成鱼塘，害怕有人说他干扰他，他就说外面的杆子只加高1.多米就可以了，动静不要搞得太大，田里面能关注70-80公分的水就可以了，到时候大爷随便买点鱼放在里面，过年过节也可以自己搞来吃。这就是大爷最真实的想法，我们都不要去喷大爷这样做不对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。也许大爷想拥有一口鱼塘想了很多年，到现在也许才实现。这样的一亩3分田，这位大爷估计已经打算很久了。可能又有很多人会说，这样的良田不能被挖掉，但是不挖掉又有什么用？在我这个田的下面，所有的田全部长满了草，到处都是空田空地，如果这个田东家没有能力再种了，他1年2年过后还不是一样长了很深很深的草，那么这块田就真的是没有一点价值了。我知道我这样说不对，但是这就是事实，真的会变成那样。不相信的人可以仔细的看，这块田下面全是绿油油的一片，仔细观察全部都是荒田荒地。我接近干了快2个小时，这位大爷就叫我随便搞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搞得太好。所以说整个活我就干得比较简单，比较粗糙。我先是开到田里面，就把外面的杆子每挖一斗土都给它拍紧，不拍紧的话害怕以后漏水，那样就很容易会垮掉。把杆子的平面坡面都给它扫平，整个斜坡做完过后，我们开始把履带压过的痕迹给它抹平。我跟大爷说，把田里面的这个水稻桩给他清理到一堆，然后给他转到外面去。他说不用，以后有水了自己就会烂掉。我真的是服了这位大爷了。把角落这里给他收一收，烫一烫，简单整平就可以了。搞完之后我说给他压一压，他也说不用，直接叫我开出来就 OK。 总共干了3小时20分钟，我向他开口要了800元，结果他说能不能便宜一点。说实话我们干活也比较实在，也不偷懒，干了3个多小时收800元并不贵，可是感觉大爷也不容易，我们就直接给他少了100元，收了700块。上面搞完过后，我们就开下来把外面再给它按一按，因为我们挖机刚才在里面，外面的坡拍不到就没有给它拍。现在我们开到了荒田里面，这样拍外面的坡就比较好拍一点。
拍得更紧实，这样拍了过后才不会垮。你们看，我们这边山区里面的田和地没人种，都长了多生的草。 OK， 老铁们，今天的活就干结束了，喜欢的给我点个赞加个关注，非常的感谢大家。